这个单元要谈的是成年人的友谊发展、性别和文化的影响。成年人的友谊的发展的历程可以用5个阶段来描述，包括相似、建立、维持、衰退跟结束，称为 ABCDE 的模式，也就是由 George Levinger 所提出来的所谓的关系模式。第1个阶段是相似，也就是说从不认识变成互相认识。在认识的过程当中，我们可能会透过一层的选择，这一层选择的基础可能是在相互的个人的吸引力、魅力以及一些重要的外表条件上头，之后可能透过沟通认识更多一点，而建立了友谊。在建立友谊之后，有可能因为想要维持持续的友谊要做一些努力，这样子的历程会进到比较疏远，或者是比较没有联络。这样子的朋友并不代表友谊就会结束，而结束的时候通常是有新的人或者是新的朋友成为主要的友谊维持的对象。那就是我们有的时候很多朋友有一段时间没有联络，但并不是友谊就因此而结束。那结束的时候通常是代表着这样子的关系当中可能有了可以替代的另外一个人成为朋友。在这个模式当中， George Levinger 的关系模式里头非常重要提出来的是，他描述了成年人的关系的发展，而这个关系的发展是有许多的条件因素共同去促成的。那也就是说，我们并没有认为单一的因素可以决定了建立友谊或者是维持友谊的那样子的重要性。但是呢，很多的因素加起来可能会决定了友谊是不是能够持续。尤其是对于男性和女性的友谊，我们发现有很大的差异，那就是从儿童期到青少年时期再到成人时期，我们可能维持友谊都有一些共同的特征，譬如说地理位置的靠近，或者是共同的兴趣活动相似度很高，对彼此的容忍跟互相能够提出支持，能够维持彼此的利益，能够觉得在交往的过程当中是愉快的，这些可能是共同的。那女性是比较强调情感的交流跟自我的揭露，男性比较强调从事相同的活动，在活动当中分享自己的快乐跟成就。男性当然也会有一些能够分享心事、听取建议的朋友。那女性呢的人际关系通常希望比较亲近，而能够分享自己的感觉，朋友能够在这个过程当中发挥疏解或者是建立愉快情绪的这样子的一种力量。所以当女性朋友如果很多，但是大家都会让这个女性觉得有点不能放松的时候，她仍然会觉得不是很快乐。所以女性对友谊的要求或者是维持友谊的条件跟男性是不尽相同的。我们也发现现在有很多男生跟女生互相成为朋友，所谓异性
朋友的友谊的关系。但是呢，这样子的异性之间的友谊可能有一些优点，那么也可能会带来一些特殊的现象。比如说，异性的友谊对男性来讲可能有舒缓焦虑的这样子的功能。可以舒缓什么焦虑呢？那就是舒缓跟其他异性互动的时候的焦虑。透过一个女性的朋友，让这个男性跟其他的女性互动的时候，也会比较能够轻松自在。那么女性通常在异性友谊的时候，常常会认为对方，也就是男性，可能对自己是不是太有兴趣的，就是朋友。不过他可能低估了，因为大部分的研究都指出来，在异性友谊当中，男性对女性的友谊也包含着对他的个人的交友的兴趣。那么另外一方面呢，男性在异性友谊当中是对女性对他的兴趣是高估的。他们普遍认为，因为自己有很多性的魅力、吸引力，而认为女性的友人是喜欢他的。这也是两性之间很大的差别。